不测。虽然家庭缺失，但在爸爸的细心照顾下也算幸福。然而人类的突然到来改变了一切，砍伐树木，河道硬化，让河川鼠们不得不举家迁徙。もう人間の町に引っ越そう。そうね。子供のためにも。お前、川に住むネズミの誇りを忘れたのかよ。おい、やめろって。赤ちゃんがいるんだ。仕方ないじゃないか。为了生存，川鼠爸爸还是做出了那个艰难的决定，带着孩子背井离乡，刚准备回去带点吃的，结果洞口已被人类的钢管堵住，他们只能在野外暂过一晚。天亮便开始踏上寻找新家的路。年幼的琪琪还为要去旅行而激动不已，只有爸爸和哥哥知道前路充满危险。他们没走多久就遇上了天敌黄皮子，父子三人只能躲在洞里瑟瑟发抖。眼看对方就要钻进洞口，爸爸勇敢一跃，咬在黄鼠狼鼻子上，才勉强赶走了对方。没走多久又遇上两只猫咪，聪明的爸爸带着他们借助人类的掩护顺利通过。也许是实在太饿了，哥哥嗅到草丛里的一股清香，走近一看，竟然有掉落的榛子。他们终于